一、二、三，天灯上山，步步高升，世运昌隆。我们希望七堵越来越好，掌声。由工作人员拉着天灯缓缓上升，天灯上写满基隆市副市长邱佩麟以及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前议长蔡旺连市议员和市政府包括民政处、文化观光、卫生、教育、中发、消防、警察、七堵区公所等相关局处首长，每个人亲自写上的祈福吉祥话。随着天灯上升，祈福基隆市民一切顺利平安，各行各业生意兴隆，基隆市政圆满昌隆。我们谢国梁市长非常重视宗教的义文活动，那得知柯主委要办一个这样的活动的时候，他就非常大力支持，也请了我们民政处、教育局、文化局全部来协助。我们希望借由宗教的传统活动，可以带动整个七堵的观光，让人们了解七堵有很多很漂亮的地方，包括我们七堵的铁道公园最近要展览到今年的12月份，还有我们七堵火车站很好吃的便当，还有很多很好吃的小吃。希望借由这样的活动，让更多人，新北、台北、全台湾甚至国际的人都知道基隆有一个很棒的庆济宫。我们是啊，希望借由妈祖的慈悲、孔明的大智慧啊、能带动整个七堵，带动整个基隆，整个观光也好，经济也好，各行各业。所以我们早上10点开始有个祈福活动，市农工商各代表的祈福活动，要代表说我们各行各业，市农工各行各业会开始期望，好、哦、这个活动，主要什么活动在这边。2024七堵庆济宫妈祖孔明文化祭活动7月7号早上在七堵庆济宫正式举行，在指导单位基隆市政府和基隆市议会全力协助下，承办单位七堵庆济宫特别安排市农工商四大百工百业的代表，包括基隆市政府、七堵区农会、基隆总工会等单位代表，以茶祭祀、升天灯、祈福，希望在妈祖大慈悲、孔明大智慧保佑下，让七堵区和全市各项建设以及文化观光同时起飞。我想当时这次冥冥之中的注定了、哦、那个因为当时是一个因缘际会、哦、那我的朋友他从这个13年前就从那个四川那个成都武侯祠，这个就是请了这个最尊的这个孔明到那个平西嘛，那就是我们在聊因缘际会。我相信我觉得应该是我跟这个孔明那个缘分。那我希望说这个当然最重要是我们七堵妈的这个妈祖婆她真的非常的慈悲心，那也要她允诺愿意让孔明来帮助我们基隆嘛。那我从政的这些年来，我一心一意就是要让基隆七堵发展，无私心的。那我觉得冥冥之中啊，就孔明可能希望借由我来当桥梁，来帮助基隆，帮助七堵，帮助台湾。主办单位也特别邀请台湾综合研究院创办人刘太英现场演讲。除了早上的祈福法会，中午和晚上将封街举办园游会、社团表演等文化活动，以及晚上明星献唱借东风的晚会，希望让七堵区老力滚滚，也带动文化观光商机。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